林昌德林教授，也历任美术系院长。再来是台北艺术大学及。朋友，还有别的省份、别的地方的，中来自祖国中国的朋友，都是艺术家的朋友。希望呢，借着这个平台，将来呢，能够让我们所有的两岸的艺术界的朋友的作品能够透过这个平台呢，来做展示，来推展。这是最大的意义。中华民族啊，同宗一脉，中华文化博大精深，源远流长。我们本次展览的主题啊，我觉得非常有意义。两岸携手，共话未来。在这短短的两天当中啊，看了展览，我感觉到啊，我们两岸艺术家以浓墨重彩这个表达了这种两岸一家亲这个浓浓的乡情亲情，也表达了我们两岸艺术家对未来美好的愿景。